一看这片盐湖底下可能会有黄金，淘金小队决心将金给挖出来，但偌大的湖面只靠人力恐怕有点费劲。需要三人早有准备，直接众人来到皮卡车的后方。胡子哥将布给卷上去后，卷毛哥和戴尔则负责将秘密武器给抬了出来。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类似手推车的高科技设备，只不过末端是一个巨大的线圈，目测比手持进入探测器的线圈大了不止1倍。具有不但可以扩大搜寻范围，甚至连深度也有所提升，非常适合在开阔的地方工作，比如盐湖。当然了，这样贵重的设备租肯定是要比买划算的，可就算租也价值不菲。胡子哥心里想着黄金，身体则不由自主地推着车子往前走去。猜猜看，他能找到黄金吗？与此同时，另一边，卷毛和戴尔将地形车给弄了下来，接着拿来一根绳子绑在其后面的拖钩上，而绳子的末端则拴了一个像盘子的金属探测器。这是淘金小队的第2个秘密武器。戴尔上车后，便迫不及待地驶入盐湖中心，开始寻找黄金。猜猜看，他能不能找到黄金呢？最后出发的卷毛哥则啥也没捞着，只能拿着手持金属探测器进行最基本的搜寻。猜猜看，这3人谁能先找到金子？温度此时已经高达45摄氏度，淘金3人组此时就有点热得两眼发黑，但奈何黄金没有找到，因此他们不能停止。又过了许久，开着地形车的戴尔突然听到耳机里传来的刺耳声音，好像是黄金。一边想着，他一边停下车子。由于他没有拿手持进入探测器，所以不能确定黄金的具体位置。没办法，他只将离着最近的卷毛给叫了过来。对方此时也热得满头大汗，稍微喝了口水才缓过劲来。随后2人便正式开始挖掘，卷毛负责确定具体位置，戴尔则负责挖掘工作。You've got it. You've got it in the scoop. Yes, yes. Oh, yes! You beauty! Look at that. At first salt like gold, you beauty. 经过这么久，2人终于发现了黄金，个头不大，但却给了2人无限的信心。这些小信给收好后，2人便继续开始搜寻。但高兴了没一会儿，卷毛突然脸色大变，好家伙，他们的车子怎么就剩了1辆？难不成被偷了？不敢多想，他赶紧拖着胡子哥和戴尔2人。而等对方来到跟前后，也是满脸的不可置信，真没想到这小偷竟然如此胆大包天。不多废话，胡子哥和卷毛便坐着地形车，顺着车胎印开始寻找。万幸的是，车子并没有被开走，只不过此时车门打开，不用多想也知道，里面这些东西都被拿走。再回到盐湖，整个淘金小队情绪都有点低落，但为了家人，他们还是选择继续搜寻黄金。或许是老天给他安慰，胡子哥没走2步，进入探测器便响了起来，随后他便蹲下身挖掘。Look at that. Sitting right up on top. 等看清是被嵌在实验室中的黄金后，苦大仇深的脸上终于出现了一丝笑容。转眼来到傍晚，由于温度和车子被偷2个原因，淘金小队一番沉思之后，还是决定放弃继续淘金。随后他们将收获在电子秤上，纯金只有0.08盎司，也就是可怜的2.48克。至于胡子哥找到那颗嵌在实验室内的金子，戴尔估算其中的黄金重量大约在10克左右。如此一来，今天的总收入就来到了12.48克，虽然已经不少，但相比于目标的20盎司，依旧杯水车薪。如果再算上被偷走的物资，那这几个月纯属是白忙活了一场。注意看，这片荒野有金子，就200块期待来到此处，嘴角的笑意比 AK 都难压。猜猜看，本次他们俩能找到多少黄金呢？没过多久，2辆车子就一前一后的停下。两兄弟下车后，眼镜哥率先从兜里掏出地图，见此情况，白毛哥也凑上前查看。根据地图的指示，他们现在成功抵达矿区的边缘。既然如此，兄弟俩不再耽搁，直接拿出工具开始挖掘此地的土壤样品。分别取了一部分后，他们来到附近不远处的一处小池塘，随后在进一步人工清洗后，盘子里出现了一抹亮光，不用多看也知道是金子。更关键的是，个头似乎还不小。要知道，这是他们没有勘探，随机采集的样品。讲到这里，兄弟俩激动的互相对视了一眼，随后加大了开采的规模。但是他们没想到的是，用迷你挖掘机挖了没一会儿，白毛的进入探测器就响了起来。No, I can't get the scoop. You put it over there. It's in my hand. It's in my hand. Okay. Watch this. That's what you call a dry blower. Hey, look at that. 当表面的小石头都被吹掉后，一颗很小的金子出现在他的掌心，虽然被泥土包裹，但依旧可以确定是黄金。接二连三的惊喜让他们越发确认自己挖到了宝藏。既然如此，就要上效率更高的装备了。下面2人就掏出了迷你干式鼓风机，挖掘机将大量的含金矿砂给丢进去，而经过筛选的金矿会被白毛进一步清洗。很快，他的盘子里就出现了金子，只不过这一次数量没有达到预期。白毛看到后眉头紧皱，眼镜哥过来看了一眼后也察觉出不对劲。虽然在这里工作也确实能赚到一些钱，但却不能喂饱他们。并且这里是矿区的边缘，接下来他们必须继续往前走，争取来到矿区中心找到更多更大的黄金。工作了1个小时后，白毛进入探测器终于响了起来，很可惜是一颗小的可怜的金子，跟上一处差不多。见情况，2人心中不免有点失望。眼镜哥有点不信邪，随后他也拿出进入探测器开始寻宝。没想到他运气还不错，没走几步便有了发现。She's there. She's here somewhere. It's in the hand.
Oh, beautiful piece of gold. 终于出现了一颗能让人嘴角上扬的金子，兄俩心情开始变好。随着时间，两人又发现了几颗不错的小金子。最后，为了提高工作效率，眼镜哥再次来到干式鼓风机跟前准备启动，但没曾想意外却发生了。机器启动后，纸帽爷不工作，眼镜哥察觉不对劲，上前一看，发现油箱里加的似乎不是汽油。最后他看见一旁正在回忆的白毛哥，一番沉思后，他确定自己加错了。这样低级的错误让眼镜哥十分生气。但看了看周围遍地的金子，他还是拿出工具开始维修。在这片人迹罕至的荒野，能帮助他们的只有自己。白毛哥此时心里十分懊悔，因此在维修开始，他又不断在旁边帮忙，希望能将功补过。时间1分1秒过去，几个小时后，干式鼓风机终于正常运行起来。这天还没黑，兄俩直接火力全开。白毛哥用盘子冲起矿沙，而眼镜则又找到了新的目标，开始朝着让探测器响的地方猛挖。可还没等他挖出来，白毛哥那里就先有了结果。接着他兴奋地将眼镜叫了过来，大片的金子出现在眼前。按照这个势头，两人估计要发财了。在他回到坑洞跟前，眼镜哥终于将金子给挖了出来，而与此同时，白毛也挖到了一颗金子。越来越多的黄金，两人都有点忙不过来了。就这样忙活了1个周，终于到结算收获的时间。眼镜哥将黄金倒在电子秤上，数字停在了36.2克，价值在1800美元左右。可以看到金子数量不少，但重量却上不去。归根结底还是金子个头太小。这两互相对视了一眼，表情都不算开心。如何在这片广袤无人的荒野里找到黄金？首先你要租辆飞机，然后来到空中俯瞰这片土地，用充满智慧的眼神找到古河床流经的地方，接着拿出 GPS 标记，最后下飞机上车，带着所有装备前往标记地点。1个小时后，车子停下，两兄弟满怀期待的下了车。最先映入眼帘的就是一条干涸没多久的小溪，看着脚下潮湿的土壤，两兄弟互相对视一眼，心中的期待又增加了几分。看来他们的方向是对的，接下来就看看此地有没有黄金了。眼镜哥提出用挖掘机挖一条横断小溪的沟渠，不但可以找到黄金，还可以通过横截面看出岩层的变化，这是一个好办法。白毛哥点头同意后，挖掘机便立马投入了工作。由于此地土壤湿度比较大，所以挖掘工作比想象的要容易很多。按理说这是好事，但兄弟俩却并不高兴，原因无他，土地潮湿就影响干式鼓风机的运作。兄俩沉默了一会儿后，还是决定咬牙试一试，毕竟来都来了，不能空手而归。很快，白毛将鼓风机弄到了指定位置，果然是具备直线东风。兄俩激动互相击掌，下一秒挖掘机的铲斗将第一铲的矿沙给丢了进去。白毛在旁边紧张地看着，成败就在这一瞬间了。1分1秒过去，让人担心的问题并未出现，两人心中的大石头稍稍落下，而白毛哥也有时间拿起进入探测器开始寻宝。先不说他的工作能力怎么样，运气还真不错。经过了半个小时，他进入探测器就发出了不错的声音。白毛哥有点害怕是进入垃圾，所以没有将同伴喊过来。To me, if this is gold, it's going to be a little bit larger than normal. So I've pushed up out of that hole there, and I've now pushed it to here. Right, I've got it in my hand here now. Oh, look at that. That's a lovely piece of gold. Look. 这是一条长条状的金子，看着不小，但白毛却表示很轻，估计最多也就值个100美元左右。这是一个好兆头。白毛哥从兜里掏出张细细的塑料盒，仔细的将黄金给放了进去。与此同时，另一边，眼镜哥也决定让机器休息一下。此时他拿出技术探测器开始寻宝，声音出现的有点突然，眼镜哥被吓了一跳。随后他将发出声音的地方清理了一下，再次用技术探测器扫过，声音变得更大更清晰。眼镜哥判断是黄金，情绪也被带动了起来。Oh, you little beauty. Look at that baby. 今天第2颗小金子出现了，个头比白毛哥那颗还要稍微大一点，重量肯定超过2克了。至于超出多少，只有电子秤才知道。这件事情来到第2天傍晚，此时天空乌云密布，一场暴雨正来势汹汹。两兄弟此时拿着金子来到桌子跟前，他们又要在下雨停工前结算一下收获。说实话，两人心里都没有底。眼镜哥小心翼翼地将黄金倒在电子秤上，可以看到数量依旧不少，但电子秤显示的数字却让他们开心不起来，只有区区的1.169盎司，也就是36.2克左右。注意看，这两兄弟竟然白捡了一个大金矿。就在几个小时前，一场暴雨的到来，让两人的淘金计划彻底搁浅。而为了不被困在人迹罕至的野外，他们不得不前往最近的公路。可以看到，此时两人的表情都十分沮丧。本来这个赛季收成就差，这样雨的到来更是雪上加霜。现在该怎么办呢？回家还是等待？就在两人陷入抉择之时，白毛哥突然收到一封短信，一位关系不错的矿老板正在寻求合作，就是他那边矿区不但含金量高，而且还有台洗矿机。如此千载难逢的机会，让两人瞬间提起信心，接着便开足马力往目标矿区飞奔。1个多小时后，两人见到了年轻的矿老板，但更吸引他们的是其身后的洗矿机，这玩意儿可比两人的干式鼓风机好用多了。废话不多说，矿老板直接切入正题，他的家里厨师要离开1个周，由于不想让机器停止工作，所以他决定让兄弟俩过来干，但前提他要抽取一部分利润，这一点无可厚非。两兄弟按捺住激动，点头答应。随后矿老板便简单介绍了一下机器的一些小毛病，并嘱咐2人一定要谨慎使用。半个小时后，矿老板离去，而眼镜哥此时也可不停地骑上了小摩托，他要去寻找这片矿区最肥的土地。毕竟时间只有1个周，两人想要把效率直接给拉满。与此同时，另一边，白毛哥则拿起技术探测器，开始在洗矿机的周围寻找黄金踪迹。本以为此处肯定已经被搜得一干二净，但没曾想刚走2步，技术探测器竟然响了起来。更离谱的是，声音似乎还不小。It's in my scoop. Right, it's promising. Okay. It's a piece of gold. Look at that.
Gee, Russell will be pleased with that when he's 好家伙，竟然是颗小金饼，估计重量得超过了5克。白毛哥此时又惊又喜，谁能想到就在这洗矿机的周围就有如此收获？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灯下黑？小心翼翼地将金子收好后，对讲机突然传来同伴的声音。白毛哥还以为是找到金子了，但等听清楚对方说的话后，瞬间脸色大变，原来是翻车了。没有时间多想，他拿起急救箱就开车去救人。也多亏矿区不大，没多久，白毛哥就找到了躺在地上一动不动的眼镜哥。简单检查了一下后，发现对方并无明显的外伤，估计是刚下完雨土地软，所以救了眼镜一条命。稍微缓了一会儿后，白毛将眼镜给扶起，摩托车就先不管了。隔天一早，眼镜哥此时已经完全缓过劲儿来了，虽然身上还是有点疼，但现在做一点轻松的工作应该是没有问题。此时他正驾驶挖掘机将大量的海基矿砂给丢进洗矿机，另一边白毛哥则在尾矿清理石头。几个小时后，第一批矿砂已经全部丢了进去，现在就是检验成果的时间了。兄弟俩关掉机器后，便开始进一步清洗流洗垫上的金矿。没多久，两人的盘底就出现了大量的黄金。见此情况，两兄弟激动不已，看来就算不用去寻找新的黄金宝地，也能有不错的收获。既然如此，就不折腾了。就这样工作了1个周后，两人带着收获回到镇上，他们要给矿老板一个惊喜。直接两人将金子倒在碗里，然后再倒上硼砂，这是一种助溶剂。当硼砂与黄金一起加热时，会除掉附着在金属表面的氧化物，与杂质反应后漂浮在金属表面，不会与金属融合。 Shut it down, eh? Okay, shut down. It's gold. Look at that shine. Big button. 没多久，刚刚一镶完金子，变成了一颗闪闪发光的金币。再看重量是多少呢？两兄弟将放在电子秤上，数字停在了1.966盎司，也就是60克左右。就算去掉矿老板的抽成，两人也比前几个周自己干要赚得多。不得不说，矿区还是别人的好，只可惜不能长久工作，不然本赛季的话，兄俩绝对要赚把大的。